看，这就是建在桥上的一条街。如果你有钱的话，也过来建一座房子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崔有台，重庆市涪陵区这边有一个网红桥，这地方是美心红酒小镇，位于这个涪陵区令市镇。咱今天到这个景区来看看，很大呀，这还有索道啊。咱去看看那座桥。哟，这边开门也太晚了。那叫什么呢？那个孔雀啊？哦，可能是孔雀。哦，它营业9点到19点。它这边开门也太晚了，看来的还是有点早。看，这就是建在桥上的一条街，这就是位于重庆涪陵的网红桥，上面有欧式建筑，也有中式建筑。看这一排房子多壮观，还没有建满，我看着还有位置。如果你有钱的话，也过来建一座房子吧。这上面有想来的吗？抓紧时间，位置不多，赶快，冬暖夏凉的好地方。再不来真的没有空了。咱先从外面看一下这个整体，看，这是上桥的路，这就是桥。哦，那乖乖，看那房子，两边建的都有，这个246、2467，这些房子啊，全靠这7根柱子撑着。走，我带大家上去转一转，看一下这个著名的网红桥，中西合璧，什么样式的建筑都有。那直接从这过去吧。这还没有开门还是怎么回事？这边就是哇塞，红酒小镇呀。还有日语吗？日语，日式建筑吗？哇塞，那么大个昆虫！哇，花开的漂亮吗？那奶茶还不贵呢，看看价格表。奶茶还不贵呢，现在应该是还没到旺季。雕像，人生苦短啊，天长。这里面锁住了，上面还有一层呢，我拉高点给大家看看，上面是什么？请告诉我。哟，老鼠啊！这还一只大老鼠呢。美心红酒小镇，这就是从重庆市里面搬出来的洋人街。搬出来以后，这人气差了很多。这个能拍吗？这个？打开天窗说亮话，左心房是勇敢，右心房是大胆。这有价位表，应该不贵啊，应该不贵。看看这个大门，可这还有点那啥呢，看那4个字，应该是那个耶稣的。太靠谱的全球先生，为什么不靠谱呢？我的个乖，这玻璃桥啊，无人值守，售卖点2块钱，咱先付一下钱吧，不付钱不是那么回事呀。虽然没有人，扫一下吧，给他付2块钱。
我又怕你们喷我呀，乖乖，我都被喷怕了。那付完钱到上面走一圈，2块，走咱上去，这也没人管。其实你付不付也没人知道。那个乖乖呀，朋友们呀，有点吓人呀！我的个，他还出去那么多。我的个乖，我的个乖。我的个乖。你们敢走吗，朋友们？这玻璃是真的结实吗？还是假的结实？到底承重多少斤呢？下面应该吊一下网啊，对吧？这才有安全感。就一层玻璃。那个乖乖，朋友们呀，有点吓人啊！估计得有上百米吧。我的腿都是软的。这都生锈了，真的安全吗？上去吧，这连个人也没有。我的个，U 型池塘，玻璃桥，这还有介绍呢。看一下介绍吧。继续往前走，到了小徽州了。这应该是安徽那边的房子的样式吧，徽式建筑。咱是来的太早了，还是来的太晚了？应该是太早了，这都还没有开门呀。这应该是还没有营业呢。走到桥头了，红酒小镇。这个桥啊还有空啊，谁如果想盖房子的话可以来，这个位置就不错，还有很多空啊都可以盖呀。咱回去了，这就是美丽的美心小镇。网红桥，想要盖房子的抓紧时间啊，位置不多。